我们这节课给大家讲一下 LAB 模式下对颜色的调整。首先，我们需要将这张照片转换成 LAB 模式。那我们是从图像菜单栏下找到模式，我们选择 LAB。照片转换成 LAB 模式后，跟 RGB 有什么区别呢？第一， LAB 模式的色域要高于 RGB 的颜色的色域。第二，在传统的 RGB 模式下，我们是由红、绿、蓝三个原色通道组成了这样的一个复合通道。在 LAB 模式下，它也是一共有四个通道，第一个是复合通道，第二个是明度通道，然后有 A 通道和 B 通道。大家要注意，明度通道是单独剥离出来的。那我们看一下 A 通道和 B 通道分别代表了什么。此时将明度的通道眼睛打开，再把 B 通道的眼睛打开，我们就知道了 B 通道的话它是黄色为主，那其实还有一个蓝色，只不过这张图片不显示。我们再观察一下 A 通道， A 通道它是以这种洋红色为主。那我们具体看一下它究竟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们可以通过色彩平衡找到对应的图层，单击调整图层，我们这个时候选择色彩平衡这个调整的命令，我们就知道了 A 通道它是绿色和洋红，那 B 通道是蓝色和黄色。那我们是如何借助通道调色的呢？我们可以选中 A 通道， Ctrl 加 A 全选 A 通道的信息， Ctrl 加 C 复制它的信息，然后把刚才的这个信息我们粘贴到 B 通道。那 B 通道代表了黄色和蓝色，所以我看一下复合通道，在这个画面中我的焦黄色就被去除了。我们看一下调整之前与调整之后，这种调整效果同样适合其他的片子。那我现在希望去掉这个画面中黄色的信息，这个时候我们图像模式先给它转成 LAB 颜色，然后再找到 A 通道， Ctrl 加 A 全选 A 通道内容， Ctrl 加 C 复制它的内容，然后找到 B 通道， Ctrl 加 V 粘贴。粘完之后我们看一下整体的画面呈现，这个画面中所有的黄色信息就都被去除了。以上就是 LAB 模式的调色法，你学会了吗？